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刘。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网上的一种饮料，它就是一种苹果汁，咬下去就会有苹果的声音出来。这种饮料而且不便宜啊，一瓶要好几十块钱呢。这样，保质期到2023年，100%的 Apple Juice， 我来试一下好不好？哦。 它的表层其实是由2层组成的，当咬下去的时候，它的第1层和第2层好像就会发生一个摩擦。我先把它喝了，我要给你们开瓶看一下。哎，这个苹果汁这么难拧的吗？哦，苹果的味道。超市卖的苹果醋比苹果醋再淡一点，没有那么酸，基本上跟那个味道一模一样。 我的30多块钱就这样喝完了啊！全不是问题，我们来研究一下它的结构。来，我们把它打开看一下啊，果然和我判断的一样，这边有2层啊。哦，原来不止2层哎，我发现了盲点，它竟然有3层哦。这种塑料瓶3层撞击而产生的声音，我们把它称之为……好，我们今天的咬苹果饮料就喝到这里，告辞。